各位兄弟平安，今仔是6月23，咱的因为爱你的灵修，望上帝帮助咱，互咱对着上帝的话，逐工来灵修，将上帝的话放伫咱的心内。上帝的话伫咱的心内，咱就真正的平安，敢若亲像上帝教咱三角地的共款。所以望上帝帮助咱，上帝是愿意讲话互咱听的上帝，所以望上帝帮助咱，互咱会当看见。咱甲上帝会当有一个真水、真好的关系，透过咱逐工读圣经，咱会当甲上帝有真好的沟通。请咱来掀开圣经来看，今仔日咱所要看的圣经节，伫马可福音的第6章，马可福音第6章45节到52节，马可福音第6章45节到52节。这是伫新约的圣经内面，马可福音第6章45节到52节。若是会使，请咱掀开圣经来读；若无，咱会使来对着 PPT， 会使来直接来读圣经。马可福音第6章45节到52节。耶稣连伊逼伊的学生上船，大声过去迄边岸到伯赛大，听候伊四散众人。已经甲因离别，就去山内祈祷。已经暗，船伫海中，只有耶稣家己伫岸面。看见学生、课长真艰苦，因为是对头风。每是约略四更，耶稣对海面行，就群因爱要对因遐过去。因看见伊行伫海面，掠做怪物。就嗷叫，因为因拢看见伊，就生惊。耶稣念伊甲因讲话，甲因讲：安忍的心是我，毋免惊。就上船，就群因，风就定。因心内不知戆险，因为因袂晓悟迄个饼的神热，也因的心钝。阿门。愿上帝祝福听伊的话。并且来去遵行的人，咱今仔看见即个伫马可福音的内面，即个记录是记载耶稣基督来行伫海面上的即个神迹。伫即个神迹的进前，咱就看见耶稣有分饼，互5000人来食。伊所有的学生拢看见耶稣分饼，互遮的5000人来食饭。所以至到因看见一个真大的神迹，耶稣行一个神迹，互5000人会当来食饱。总是耶稣差遣伊的学生过去即个加利利海的对面，望伫迄个所在，到伯赛大即个所在，来去到迄个所在，主耶稣有缘要伫遐来行真侪的即个灵敏医治甲伊的神迹。总是伊先逼伊的学生过去的时，伊无甲伊的学生做伙过去，伊犹原伫岸边。来听候，到伊祈祷了后，伊煞行对海面上去哩。所以这学生因要靠岸过去的时，欠彩对因来讲，要即个靠船靠岸过去，对因来讲，因内面有真侪做拍鱼的人，总是因无拍算讲，即个海面上有真大的风，所以至到对因来讲是真歹过去的一个时间。总是因看见耶稣行伫即个海面上的时，因竟然煞生惊。因生惊的时，因感觉这是一个什么款的人？竟然这是一个敢若亲像怪物，也是怪人共款，竟然会当行伫海面上。所以对因来讲，因生惊，因毋知心内戆影，因为对因来讲，因的心毋知影讲所行即个神迹是来表明伊是上帝的囝。亲爱兄弟姊妹。有当时上帝透过伊的囝，透过耶稣基督，会当互咱来看见上帝一件真大的神迹伫人的身躯顶。欠载互一个人的性命会当改变，欠载互一个人会当对失望的时变做毋望的人，欠载对一个歹人会成做一个好人。总是耶稣行即个神迹的时，人有当时嘛会生惊，人有当时嘛会戆影，人有当时嘛会袂接受讲，哇，为什么上帝竟然做遮尔大的事？亲爱兄弟姊妹，咱的主是会行神迹的主，所以望上帝来帮助咱，互咱来看见耶稣基督是会行神迹。迄个神迹
欠彩无一定是咱亲像咱伫圣经内面所看见讲耶稣行伫海面，当迄个时间，伊的学生拢看见耶稣行伫海面，这是一个真大的神迹，因亲目睭看见。总是伫咱即马即个时代的时，当咱看见耶稣行神迹的时，是毋是咱犹原有即个敬畏的心，知影这是上帝做工？亲爱兄弟姊妹，望上帝帮助咱。伫教会内面有真侪人，伊的活命得着更新，得着改变。欠彩有真侪人认为讲啊，这个人无可能改变，这个人以早是啥物款的人，总是主耶稣改变伊的活命的时，互伊成做一个新创造的人。咱着看见即个神迹行伫伊的心中。亲爱兄弟姊妹，望上帝帮助咱。耶稣行神迹，伊的学生竟然会惊吓，毋知爱怎样做，因无看见耶稣是上帝的囝。因迄阵也无迄个信心，望上帝帮助咱，互咱对圣经的内面来看见，咱爱有即个信心，毋是亲像伫即个所在学生因袂晓得，毋知影耶稣行即个分饼的神迹，因为因的心是钝的，所以望上帝帮助咱，咱的心毋通诚做钝的心，会当诚做一个真敏感的心，会当看见主行神迹伫咱的当中，望上帝帮助咱平安。